洗衣机这个地方不清理，衣服就会越洗越脏，穿到身上也会越来越痒。看完赶紧把它给清理一遍。平时我们用的洗衣机里面都会有一个垃圾回收盒，就比如说这一个袋子，这个袋子里面会装满很多的垃圾。如果垃圾长时间没有清理，垃圾又会进入到新洗的衣服上面，所以导致穿到身上非常痒。拆开这个袋子之后，你会发现里面非常的脏，可以看到这里有很多的垃圾和衣服纤维，尤其是洗被子的时候，这些东西就会更多。一般这个垃圾回收盒要1个星期清理一遍，这是我家1个月没有清理的，已经这么多了。我们要做的就是把它给清洗干净，用洗衣粉加食盐把它给冲洗几遍。家里如果有小孩子又需要用到洗衣机的，要3天就清理一遍，这样会更好。洗干净之后，我们把盒子给装进洗衣机。现在洗衣机已经变得非常的干净啦，以后洗衣服洗完之后也不会有任何的过敏啊、身上痒等情况发生。看完这个视频，你也赶紧去清理一遍吧。非常感谢大家观看今天的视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